很多人开始减脂的时候呢，就把所有的重点放在少吃，但是真正能让你坚持下来的是你会不会把清淡的食物做得非常好吃、非常美味。每一次来到 NTUC 呢，一定会有一个部门都很少看到有人炒的，这个呢就是我们的香草部门。新鲜的香草在减脂期间的价值呢，它并不是什么神奇的燃脂蔬菜，但是呢，它是用了几乎零热量来换取更高、更好吃的满足感。那今天呢，就好好的为大家介绍在 NTUC 可以找到的这些香草和它的用途。就来到这个部门，首先我们先说 Rosemary， 有迷迭香。那迷迭香的香味呢，非常的集中，它的味道呢非常的木质，而且呢是偏深沉的。它最大的优势呢，就是它会放大肉的香味。在减脂期间，我们通常吃的鸡胸啦、鱼肉啦，用的油很少啦，容易很干柴啦。那迷迭香只要你轻轻的拍一下，和肉一起煎或者烤，就能让香气渗进去，让你不需要靠很多的油或者是酱料来撑它的味道。它的用量非常少，而且呢，它的存在感非常的强。我很喜欢迷迭香 （Rosemary）。接下来就是 Thyme， 我们叫百里香。那百里香的香气呢比较温和，但是耐热和耐煮。它非常适合减脂餐常见的炖菜、汤类或者是蔬菜的料理。那它的优势呢，就是在于它增加层次感，让清淡的鸡汤、蔬菜汤喝起来并不简单，而且呢，它也不会刺激你的味蕾，也不容易让我们越吃越重口味。百里香。好，接下来就是 Basil 罗勒。罗勒最大的特点呢，就是清香、清爽，而且不耐高温。减脂期间呢，很多人都觉得食物很干，没有油。那你知道吗？罗勒在料理最后加入呢，就可以立马带出新鲜感，让味道变得更轻。那用在鸡胸肉、番茄沙拉，或者是低脂的意大利面上呢，它会让你有一种不是在吃减脂餐的感觉。简单来说，非常美味，会提升食物的味道。好，再来就是 Mint 薄荷。薄荷在减脂期间的优势呢，它不是在于燃脂，也不是说你吃多少就会燃多少脂肪哦。那它的优势呢，就是在于它可以抑制重口味的依赖。它的清凉香气非常适合加在水、无糖酸奶、沙拉或者是水果中，让味道可以得到刺激，却不需要靠任何糖或者油。当你的嘴巴有满足感，想吃甜食和零食的冲动自然就会下降。最后就是 Sage 鼠尾草。那鼠尾草它的香味厚，存在感非常的强。鼠尾草是少量油脂的好搭档。减脂期间呢，你并不需要完全不吃油，而是要学会控制热量。那鼠尾草呢，可以让一点点橄榄油或者是黄油，就是牛油的香气被放大。而且如果你把鼠尾草用在鸡肉、蘑菇或者是南瓜上呢，它会让食物更有饱满感，自然而然你就不需要放太多了。你有吃过用迷迭香、橄榄油做出来的意大利面包，又好吃又健康的 focaccia 吗？吃过吗？想要学怎么做 focaccia 吗？下一次教你怎么做。我是奶酒，和奶酒一起学营养，让你在减重的路途当中少走冤枉路。